有人能把电动车轮子开掉，有人能提前预知风险，感觉这个轮子就要出问题了。我们看一下这台车，就是车主说这个轮子轴承应该是马上要坏掉了。转动的时候仔细听，能听到这个轮子里边嗡嗡响。我们现在拆掉检查一下这个轴承是不是有问题。这个车主说他这个电动车的这个轮子上的轴承每年都要更换几次。所以时间一长，经常更换呢，也有经验。所以这个轴承哪个轮子上的轴承快要坏掉的时候，他就能感觉到。我们现在把它拆掉，看一下这个车主说的是不是这个轮子轴承有问题。现在我们用这个工具把这个刹车盘给它顶出来，然后这个轴承就在这个刹车盘上面。我们看一下这个轴承，取下这个工具，然后把这个轴承的密封圈给它抠出来。轴承的钢珠轻轻一拿就拿出来了，这个钢珠很明显马上就要损坏。今天这个轴承换的也确实太及时了，这个车开的时间长了，也确实能知道这个车子马上哪里要坏，所以提前给它更换。我们现在把这个轴承两个轴承，另一个轴承呢也给它砸出来，然后这个轴承的外圈也需要把它给取下来，然后用这个工具刚好能把这个轴承外圈给它砸掉。全部两个轴承砸掉之后，现在我们拿出新的轴承开始给它安装。这个轴承装上一个之后，中间有一个套子，把它放进去，然后再安装另一个轴承，也是用锤子把它给砸到位。两个轴承刚好夹着中间这个套子，现在把这个刹车盘就可以给它装回到车上。好，这个刹车盘中间一颗螺丝固定好之后，我们现在把这个刹车泵给它装上去，刹车泵上两颗螺丝拧紧就可以了。接着这个轮子装上就，这个轴承就更换完成了。有经验的车主确实不一样，这个轴承马上要坏掉，确实能感知到。你看这个轴承里边这个钢珠磨损的只剩一半了。像我之前修的，有些车主甚至能把这个轮子给它开掉，然后轴承是完全报废，坏在半路，这种情况就麻烦了，半路修车真是费劲。